老师，每年我麻烦你搞到啥个？公先拍谁啊？你一个人也忙不过来啊！啊，你搞怪兽的代志，就是我的代志啦。我进行上山的时阵，你嘛搞到啥工啊？这有小可的代志啊。小刚叔叔，小刚叔叔。哎呀，我都忘了你们，等我忙完再来陪你们玩好不好？你每次都这样讲，对吗？不要这样子吧，后面还有一堆事情要做哎。那你们两个去吧，没完，不要吵卢光叔叔，好不好？快点哦，我们等你哦。好好好，不要乱跑，小心啊，小心啊。有多少人一步江湖无尽劫，有尽无悔。你能像这样浪子回头，窝在我这边工作，这种年轻人越来越少。那也是许多朋友的帮忙，我才有办法这样子。我来当兵的时候，遇到了一群好伙伴，而那些长官呢，对我也是费尽心思，希望我不要再走回头路。如果我再不振作起来的话，怎么对起他们？其实做人就跟种水果一样，今天土质要好，花才会开，果才会结。不然，就算旁边的人再怎么除草、施肥，果实都不会饱满，果肉吃起来啊也会无滋无味。所以我相信你是个良土，不然就算那些长官再怎么救，都救不回来。你手都变这么文绉绉的，后面工作一堆，快一点吧。好，先过去忙。现在那群伙伴不知道怎么样啊？